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叫夏小华，是南非比勒陀利亚大学教授。今天非常高兴在这里给大家做报告，向你们汇报我们的研究工作。感谢会议主席的介绍，还要感谢大会执委会的邀请，特别是李少广教授在此过程中的帮助和照顾。我非常希望疫情早点过去，至少能早点稳定下来，国门早点重开。能够在不远的将来某个时候某个机会和大家面对面的相聚和交流。我今天演讲的题目是"世说深层次采矿节能"，英文题目是"Towards EDSM in Deep Level Mining"，有两个关键词：Energy Efficiency 能源效率和 DSM Demand Side Management 需求侧管理。我会在后面展开说我们所指的确切含义。所谓世说，就是随便随意的说一说，不能认真，一认真就有可能错误百出，所以建议大家当故事来听，不要太认真。我的 PPT 是用英文准备的，这主要是我自己的懒惰，我打中文字太慢，但是我在关键的地方用中文做了标注，并且我全部用中文演讲，希望这样能够方便与大家交流。大家在讲座中可以看到，中文的表达能力有时是英文不可以比拟的。我们知道，南非是深层次采矿技术应用非常广泛的一个国家。南非最深的黄金矿采到了地下5000多米，我本人曾下去过2000多米的工作层面。对于过程控制会议的专家，我相信在座的许多人对地下采矿的过程很熟悉，包括工作层面的爆破。矿石的粉碎、运输、升降，地下的工作环境需要空气、降温和排水。毫无疑问，深层次采矿是一个非常复杂的工作过程，采用的重大机械设备包括七八个大类，例如皮带运输机 （conveyors）、水泵 （pumps）、升降机 （winders）、风扇 （fans）、粉碎机 （crushers）、空气压缩机 （compressors） 和各种运输车辆 （vehicles），每一样都是耗能大户。与许多工业国家一样，南非的全国耗能日曲线，无论是夏天还是冬天，都有早晚两个高峰。我23年前来到南非的时候，南非刚刚面临电力能源紧张。最先的表现正是高峰时刻的电力不足，大家能用的方法也都差不多。电力公司在南非独此一家，叫 Eskom，首先引入的是分时电价 （TOU，Time of Use）。具体来说，南非的分时电价以前是两个价位，现在呢有三个价位：peak 高峰时价、standard 标准时价和 off peak 低谷时价。想法很简单。就是要引导人们避开高峰时段的用电。南非的工业界这个方法呢，被叫做 DSM，这与学术界的名称定义是不一样的。工业界的 DSM 指的其实是调峰填谷、节能或者一般说用户侧管理，当然还包括 EE，真正的把能源消耗整体降下来。我们在这里的 DSM 不用严格的定义。两种意义都有，从上下文就可以看出我们到底说的是什么意思。DSM 和 EE 都有简单直接的方法，特别是 EE 就包括极其简单的更新设备，就像我们每个人都熟悉的更换节能灯泡。我们当然也知道还有一些更好、更聪明的办法，我们用中文就特别容易表达其中的三个办法。工序、工况和工艺上的改进。工序属于 DSM 的范畴，工况和工艺则更多的属于 EE 的范畴。所以我今天要讲的是，我们的团队是怎样随着南非的电力供应和工业发展的市场变化而开始的节能减排的科学技术研究。我要讲的包括三个方面，第一个方面。我想以皮带传输机为例，讲一下
我们是怎样的带领我们的团队和学生从工序到工况到工艺这么一步一步深入的开展我们的研究的。说起节能，好像谁都明白是怎么回事。要知道15、16年前当我们开始做节能研究的时候，节能的学术研究还没有系统的开展开来。突然说要做节能研究，你还真不知道从何着手。我们一开始的原则就是与羊群在一起，我们要从工业界当时的需求和市场当时的发展水平同步，只稍微的在羊群的前面一点点。第二个方面，我想介绍一下我们在节能减排方研究方面的一些学术性的思考，包括两个内容，一个是我们想把节能问题和控制优化的框架搭上边，这样一来控制的方法例如模型预测控制 MPC 就可以顺利的得到应用，这样说不定也可以反过来新发展 MPC 这样的控制方法和理论。另外一个内容是我们觉得节能在学术研究和框架上应该有一些跨学科跨专业的具有共性的东西，所以呢我们提出了一个基于 POET 的那个架构。第三个方面的内容呢，是想非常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在其他设备上的研究，主要是为了完整性，结合我们的控制方法或 POET 架构，我们对皮带传输机的研究方案完全可以推广到深层次采矿的其他重要设备的研究。这些年我们不知不觉的对前面提到的七大类深层采矿机械都有系统深入的研究，我这里呢只简单的介绍其他的四种机械设备。其实我们的这些思想也完全不仅仅局限于工业节能，我们也成功的运用在节能建筑节能这一大块研究上面。在国内2015年在武汉召开的中国自动化大会，2017年在大连召开的中国控制会议上，和2016年在美国加州蒙特瑞召开的 IFAC Locals 上面，我曾做过三次大会报告，介绍过我们在建筑节能方面的研究，可能有些朋友已经听过。第一方面我讲三个故事，我说过当故事来听。第一个故事发生在2007年左右，那时我们刚开始做节能，当时南非工业界只对 DSM 感兴趣，也就是调峰节约运行成本是主要的想法。我们那时候呢也只能招到高年级的本科生跟着我们一起做一些研究。我们当时有一个学生叫 Arnold， 他对他们家附近的一个煤厂的传输带感兴趣，作为他的毕业论文，他把其中的一个节能问题描述为一个最优的 DSM 问题，或者说呢是工序优化的问题，非常成功的给煤厂提供了一个节能方案，节省了大量的电费，他自己也很高兴。两年后他的研究结果在 Applied Energy 应用能源杂志上发表了，在应用能源杂志上用优化方法做节能这篇文章大概是最早的文章之一。这个项目呢正是我们做的第一个节能项目。这个煤矿的皮带传输系统非常复杂，分成许多功能部分，用不同的符号来表示。例如上游有 D group、G group、E group， 中间呢隔一个 DMS Dense Medium Separation Plant， 也不知道中文翻译成什么，是一个把煤分选成不同颗粒度的装置。下游呢还有 N 组、P 组和 Q 组，一共有13条传输带。最重要的一点是处理好的煤通过火车来运输送到其他的地方，火车的时刻大多是不能改变的，但是呢也有一些不确定性。阿诺首先要做的是决定研究对象，从占总能耗的最大比例来看， Q 组占总能耗的 26%， 所以呢他决定研究 Q group Q 组。另外一个原因是这一部分直接与火车的投送相关，可以肯定呢节能的效果会非常明显。 Q group 包括两条皮带传输带 Q10 和 Q13，
中间有一个6400吨的储煤池，英文叫做 silo， 可以用来暂时的存放煤矿。Q13 呢，必须与火车的时刻相关联。可以看得出来，这将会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元的01工序优化的这个问题。以火车的时刻表来规划优化的时间段，优化完成一个时间段，再平移到下一个时间段，这正好就是 MPC 的基本思想。可以看出，阿诺那时候虽然不懂 MPC， 但是他的想法已经有了 MPC 的精髓，也说明了 MPC 这个方法从本质上来讲，并不是一个非常深奥的东西。假设1,2,3,4,5,6,7,8 共八条，第一条有足够的煤供应给 Q10， 第二条皮带传输机一开机就是最大的运行速度，第三条可以忽略实质，第四条火车来了必须马上装满，第五条火车的时刻表已经考虑到了煤矿的总产量，第六条火车的到达时刻刚好是我们选择的离散采样时间点，第七条采样时间点小于一个小时，第八条传输带的启通功率可以忽略，重点的是第四条火车来了必须马上装满。落实下来，第一，每天3趟火车的时刻表一致必须尊重，因此第二 Q3 的调度控制就由此固定下来了，在火车到站时必须开机，而当火车离开之后就必须关机。第三、第四和第五是其他的约束条件，包括各个变量之间的关系等等。列成优化问题是一个线性的01规划，优化的变量呢是 Q10 在不同时刻的开关状态，变量的为数是采样的总数。这个01规划在 MATLAB 中是很容易求解的，特别重要的是我们注意到在这个优化过程当中我们不需要对系统建营建模。目标函数具体是 Q10 和 Q13 的电费，Q13 根据火车的时刻已定，所以也可以简化成只含有 Q10 的控制开关的目标函数。约束是各种上下界，前两个是关于蓄煤池的上下界，后两个是关于前后两个火车负荷的下界，最终化解没有含有线性的等式约束，只有不等式约束。结果上面的图是没有优化控制的运行费用曲线，下面是受控时候运行的费用曲线，运行的日期是2006年11月4日。显然可以看出优化后的 Q10 的运行强度要弱一些。具体到控制状态，从第一张图和第二张图的第四张图的比较可以看出，第一张图是分时电价的 TOU 的时段，第四张图是 Q10 相应时间段的开关状态。 Q10 的运行大多被调整到了价格比较低的时段。具体到运行费用和能耗的节约，蓝线是受控之前，绿线是受控之后，控制后和不受控制的差别还是很明显的。这个表是数值上的比较，特别注意到没有控制时 Q10 的一天运行费是12,526兰特，控制后的费用减少到了6,424兰特，差不多减少了50%。按照当时的汇率，这差不多是1000美元，1000美元一天一条传输带，一年就可以节省30几万美元，13条传输带一年就可以节省近400万美元，这个效益是非常巨大的。第二个故事的背景是中国广东某地的一个火力发电厂，由当时到我们团队访问的武汉大学教授张志龙教授所带来的一个项目。这个项目好像与深层次采矿没有直接的关系，但是我们要研究的内容具有一般性，
张教授所发展的这些方法后来在我们南非的一个战时矿上得到了应用。为了尊重张教授的首创，我在这里选用他的研究成果进行演讲。张教授在南非访问一年，与我们的合作研究呢正好合拍，一年从两个不同的方向进行了研究，写成了建模和控制的两篇文章，几乎是同时投到了应用人员。与许多情况一样，控制的文章总是容易接受一些，先发表出来。这个电厂也有很多条传输带，从 C1 到 C8 一个接一个，中间有一些酶的处理和一个触酶池，运行的速度设计成是一致的。前三个呢是从码头到电厂，由于没有蓄酶池，另外船来了必须马上卸货，没有余地。后五个从第四个到第八个是厂内的皮带，开始有那个蓄酶池，是厂家考虑的范围。事实上每一条传送带呢还有一个备份啊，所以实际上这边画的每一条皮带实际上是两条皮带。电厂的这个皮带传送带运行也可以按照我们前面所讲的进行工序优化，这也可以用来节约的运行成本。但是这个电厂当时考虑的是否可以引进变速调节 VSD Variable Speed Drive， 这样在传输带的运行状态上进行节能改进。有两个考虑因素，一个是皮带的运行速度，另外一个呢是皮带的上料的这个产量。这样呢，我们要考虑的问题就变成了一个工况优化的优化和稳态规划问题。前面提到呢，工序优化不需要任何模型，与工序优化不一样，工况优化呢必须要有能耗的稳态模型。希望呢这个稳态模型当中呢就包含有关于工况状态的这个变量，这样的话呢就可以进行工况的分析和优化。对皮带传输机这样一个机械系统，牛顿静力学或者是稳态分析就可以发现一个稳态的功率模型。如果把皮带的速度和上料量作为变量，可以整理为一个只含有四个参数的三阶二元多项式函数。这样的模型有几个好处，第一，很容易做参数估计，例如线下的最小二乘法，线上的递推的最小二乘法，也可以像后来三峡大学沈彦军教授做的那样用自适应观测器。第二，也很容易在实际中进行模型验证，包括与其他各种例如国际 ISO 或者是德国、法国、日本的标准进行研究进行验证。列成优化问题目标函数是后五个皮带在一个时间段的能耗加上呢运行质量。运行质量呢是由最后一项所表达，主要是想控制好运行状态的变化的这个平稳度。约束有等式有不等式以及动态约束，一共有六个约束条件。第一个是说第四条到第八条皮带的运行速度虽然可调，但是呢希望它们保持一个速度。第二条到第五条都是关于变量的上下界，例如第四和第五条中说带数和上料量都有上下界，这与我们前面的工序优化中的情况是一样的。第六个约束条件是皮带上的单位物质量的上界。最后呢这一个非线性的时速规划的一般形式就形成了，这也可以在 MATLAB 的环境中很容易的就求解。结果与工序优化相比，很明显皮带的运行速度和上料量都是变化的，不再只是开或者是关两个状态，这呢正是变速调节的意思。效果左上角这个图是费用情况，变速调节的能源费用比目前的控制
和工序优化后的控制都有进一步的减少。右下角的图是能耗，在能耗上面蓝色的虚线呢是工序优化的结果，工序优化之后比当前的能耗还是要多一点，所以并不是真正的节能，而是节约的费用。而工况优化之后由红线表示，既节约费用也节约能耗。第三个故事是南非 Waterberg 矿区的一个矿山水泥厂，这个厂有前后上下两条传输带 CB1 和 CB2， 特别是第一条传输带 CB1 不但长度很长，有8公里，而且全部是下坡，所以这条皮带运行的时候更多的时候呢是用电机在自动刹车 braking。 随着南非节能市场和技术的变化，自然的想法是是否能把浪费在自动刹车上的机械能回收回来，转化成电能。回收的电能要不就留着自用，例如用来驱动第二条皮带传输机 CB2， 要不呢就是把回收的电能再返回给电网。这个项目大约是在5-6年前由我的一位来自莱索托的博士生 Tabello 完成的。Tabello 刚从英国帝国理工获得了硕士学位，喜欢具有挑战性的问题，他不负众望完成了这个极其复杂的课题，发表了4篇文章，取得了博士学位，其中有2篇是关于皮带传输机的。基本的想法是，如果投资能回收自动刹车机械能的可再生能源的 VSD， 英文叫做 Regenerative VSD， 那么这个投资的技术和经济可行性到底怎么样呢？这个 Regenerated VSD 与一般的 VSD 相比，主要是多了一个 AFE Active Front End 主动全部端口，这个端口是一个双向二极管电压源整流器，这个部件可以将刹车制动的电机所产生的电能回收回来反送出去。所以这个问题可以归纳为一个关于流量的时速动态规划问题。 Tabello 决定以流量为参考为考虑变量，这个考虑呢是有原因的，因为要考虑能量的回收，皮带上的运输流量是决定因素。另外，由于回收电力质量的要求，流量的动态变化或者说展态过程也必须考虑进来。这样 Tabello 的想法呢是把机械的部分及能耗稳态的部分简化。如果以流量为 变量，他发现皮带的受力可以简化为含有2个参数的一个线性模型，可以去掉一个二阶项，去掉一个参数，只线性依赖于皮带上的平均流量。而另一方面，它必须把流量的动态过程描述为类似于波的方程，波动偏微分方程，而机械功率等于力乘以速度，这样呢建模的复杂性就大大的提高了。这样的话呢，它就必须在数学技巧上花很多的功夫，例如怎样的进行波动偏微分方程的理想化，有限元求解，怎样设计算法计算物质的平均流量，为此他专门设计了一个算法一，以及怎样的用图示来表达，以及怎样的进行参数估计，为此他进一步专门设计了另外一个算法，算法二，并针对不同的不确定性进行了核实，以及怎样的进行模型验证，为此首先是与张世荣教授的模型比较，其次呢是多参数模型与2个参数的模型进行比较。可以看出皮带越长，例如超过2公里，二阶高速项的影响只有0.8%，非常的小。再次呢是与能够找到的其他的模型进行比较，可以看出这里如果我们仍然采用红线表示的稳态能源模型，误差是很大的。另一方面，
它的算法一与其他三个模型的结果是很相近的，这也解释了为什么 Tableau 必须要建立新的偏微分方程的动态系统模型。在工艺的设计和优化上，它考虑了三种情况：A、B、C。A 表示回收机械人，B 留作厂内他用，B 呢是表示回收机械人却就近直接利用在第二条皮带上面。C 表示回收机械人，但反卖给供电网。具体到优化，算法与前面，高度一致。目标函数呢是经济成本和费用，约束是离散以后的波动方程，和各种上下借的不等式，放在一起就构成了这个约束组欧米伽一。注意到这里的优化变量已经变成了流量和速度。结果上面两个图表示了三种工艺情况下的系统运行情况，演示的是技术可行性，细节我就不详细介绍了，只需要看一下三种方案的回收成本的年限，即所谓的 payback period，也就是商业可行性。情况 A 是3.56年，情况 B 是2.88年，情况 C 是1.62年。所以目前的情况下，回收的电卖回给电网是最划算的。不过三种情况下，这一项投资都是绝对好的投资。由于这个原因，Waterberg 这家厂水泥厂最后决定投资两套 VSD 能源回收设备。下面呢，我们介绍第二个方面。第一，MPC，我们发现一大类关于资源调度 （resource allocation） 的问题，它们具有一个明显的共性。共性是它们都是周期性的在实际中进行实施的。什么意思呢？举个例子来说，调度一天的能源，星期二的情况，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就应该是星期一的重复，星期三也应该是星期二的重复，等等。对于这一大类问题，我们发现并且可以严格证明，在一些标准的政策条件下，MPC 是一个能够有保证收敛性和鲁棒性的一般方法。这个理论文章最后被 Automatica 接受发表。这也就印证了我前面提到的，我们通过节能研究也可以回头来发展控制理论和方法。顺便说一下，有一次华中科技大学的王云逸教授开玩笑说，夏教授团队的诀窍是，能写出证明的东西呢就拿到控制界发表，不能写出证明的东西呢就拿到控制界去发表。我们自己回头一看，好像还真是这么回事。不过那段时间我们有很多实际的工程项目在忙。最多的时候有300多个，我们并没有特别去注意这些事情。另外呢，能源界呢比较大，人呢比较多，也比较友好，杂志的分区啊、排名呢都比控制界的呢高一点，所以呢，我们也没有太介意这个玩笑话中的褒贬。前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能把节能问题表达为数学规划问题，目标函数无非是能源和费用。控制优化变量可以是运行状态，或者是部件设计的尺寸。约束无非是能源平衡、物质平衡、逻辑关系、边界条件等等。有时候呢，在技术上，我们会花很多的时间去考虑非线性、非光滑、混合变量等等这样一些非正常或者说奇异的情况，却往往忘记了什么是我们的主线。我们在这里的目的呢，是想搭起节能与控制之间的一座桥梁。MPC 是我们做控制的人都非常熟悉的、非常著名的控制方法，有很多已知的优点，例如可以处理各种各样的约束，只需要简单的模型，然后呢，闭环节，微数小。但是呢，也有一些缺点，其中最明显的一个缺点就是理论上不完善，只有在简单的情况下才有理论保证。什么是周期性呢？主要呢是体现在目标函数和约束函数上面。如果具有某种周期性，那么 MPC 的收敛性和鲁棒性是可以在理论上得到保证的。周期性是说，如果过了一个周期的时间后，
比如一天从零点算24个小时，或者是从一点算到第25个小时的24个小时，这一天的费用和约束都是不变的。在数学上面表现为目标函数和约束函数在置换的变换下面是不变的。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就可以设计一种算法，在并且证明这个算法优化的解是收敛的或鲁棒的。我们有时还可以做各种各样的推广。有了这个结果之后，一种控制方法和节能的基本联系就建立起来了。我们后来的学生如果不太关心理论， MPC 算法拿来就用，往往都收敛，因为有这样的理论做保证。此外，我们提出了一个关于节能减排的学术框架，我们叫做 POET。 大约在10年前，我们在南非本地，在国际控制界，例如在 IEEE Control System Magazine 上面，通过我们对重载火车的例子，都有大力推广这个节能的学术概念和框架。我介绍完 POET 框架以后，我也想以此为指导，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其他学生、其他同事在其他设备上类似的研究。我们觉得节能有4个概念和学术层次，分别是 performance、operation、equipment 和 technology。我们把它简记为 POET。节能首先体现在技术的革命上面，或者是革新上面，有了技术，就应该有新的设备来实现，有了设备，下一步才考虑机器与机器之间、机器与时间之间、机器与人之间的协调合作，最后才有所谓的能源有效性、功率有效性、技能有效性等等。每个层面呢，还可以分格化对节能进行分类、关系或学术理解。控制的寿命啊，是因为它大概只局限在 operation 这一个层面上面，而能源的研究层面就多得多，节能也一样，是一个比控制大一些的领域。例如我们前面所说的工艺、工序、工况，分别在某个层次的某些格子里面。其实我们还可以从工具、工善和工人等不同的侧面来进行节能活动，从事节能研究。虽然我今天的讲座不涉及这后三个方面，但是我们在其他方面的研究，比方说建筑节能方面的研究当中，确实涉及到了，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找来看一看，批评指正。这个框架有三大好处。好处之一是它提供了一个把单元、系统、管理和政策结合在一起的一个4层次共同的一个平台。从外围来理解，可以把它用它把许多关于经济决策活动的统一在一起来考虑。从内部来理解，可以把我们熟悉的关于能源建模、优化、比较等技术因素放在一起来考虑。好处之二的话呢，是可以在功能上进行分类，例如技术类、时间类、行为类。从事节能活动啊，有各种各样的人物，进行这样的分类，对于理解我们的人文和技术环境呢，是极其重要的。节能不完全是工程师、科学家才感兴趣、才能解决的技术问题，或许更多的呢是经济社会问题。许多国家和工业的节能计划都不是完全按照技术分类来进行的，而是根据技术的社会接受度来逐步的推进的。好处之三是对于指导研究生、学生进行专门的选题和研究呢，有着巨大的帮助。这个呢，对于我们吃大学这碗饭的人尤其重要。例如我的硕士雅苦，他做的呢是最有水棒的 DSM。只涉及到时间运行控制和时间指标的2个小块。它的优化的模型不涉及系统建模，只考虑到水泵的开与关的这个状态。那么细节呢，就在这一页PPT 上面
我就不详细展开说了。另一个硕士生张赫，他也考虑的是水报，但他同时考虑了 EE 和 DSM， 也只涉及了 POET 的两个小块。张赫的研究表明， DSM 的调峰优化其实呢与蓄水池的大小是有关系的，蓄水池越大，调峰的能力也就越大。这听起来好像很直观，但要知道实际中这两件事情是由土木工程和控制工程两个完全不同的人所做的。所以张强的这个优化算法把二者放在一个算法里来进行优化，这也说明了跨学科对节能是极其重要的。第三个好处的最后一个学生的例子呢，是张李军，跟我做博士，现在呢以青年千人的身份回到了华中科技大学。他也考虑了水泵，包括 DSM 和 EE 两个部分，但研究的范围呢则涉及到 POET 的三个小块。这种方法已经成为我指导研究生的不二法则，硕士至少要涉及到两个 POET 的板块，而博士则要有三个板块以上。张立军的研究涉及到洗煤的过程，他考虑到了调峰，但也在工艺上进行了研究。他建议在洗煤这项古老的工艺当中增加一个水箱，改变水箱的高度和尺度，这样的话呢以减少出水机的扬尘来达到节能的效果，并且在运行操作的层面和这协调上面进行了优化及 MPC 控制。加上专祥涛教授与我们的合作研究，我们在水泵上的研究呢也就有了一个比较完整的介绍。专教授跟我坐重载火车，念完博士毕业后回到了武汉大学，后来呢又回头来与我们合作，在水泵运行的优化控制上做了一些新的研究的成果。他的研究主要涉及呢优化算法和 MPC 的运行的速度以及运算的这个速度。再简单介绍一下其他的设备，升降机，我的硕士学生后来成为我的同事 Viner 考虑的是调峰的 DSM， 他也是把问题列为整数规划，考虑的是上下两个升降机一天之内上下运行的次数和时段，不考虑系统的建模，关注呢也只是节能节约的能耗的这个费用。ANAP， 我的硕士研究生考虑了风扇的调峰 DSM， PAPI， 我的博士生来自于 DRC， 考虑了三种粉碎机的 EEDSM。细节的话呢，请有兴趣的朋友呢去参考我列在这里的三篇论文。到这的话呢，我的这个时间可能就差不多了。我想趁此机会总结一下，我们对那个深磁式采矿的七大类的设备的工序、工况和工艺上都做了比较完整的一个研究，在节能的学术思想和一般的框架以及优化和 MPC 的控制工具的设计规划平台上也做了一些有益的探索，欠缺肯定是有的。例如并不是所有的设备我们都进行了工况和工艺的研究。另外一个明显的缺点是我们没有把整个深磁式采矿的所有设备和系统综合在一起来进行考虑，有两个原因，一个呢是尚没有这样的工业需求，另外一个原因呢是暂时没有学生感兴趣。这两个资源是我们做节能研究在大学做教授的生命线。最后的话呢，我想借此机会感谢这十五年来我们团队的成员和我们的合作者。正如我刚才所说，你们在我过去生命的十五年中伴随着我度过了无限美好的时光。在即将录完这个讲座视频的时候，
我现在还不知道讲座之后是不是还有时间跟大家进一步的在线上交流。无论如何，这个呢，后面呢，我写下了我的电子邮箱，如果你们有任何问题，请与我联系。我感谢大家的聆听，谢谢你们，再见。